林郑月娥本月十号接受无线新闻《讲清讲楚》节目访问，被主持人问及三年上楼的问题。林郑月娥当时表示，有一个得意的想法，如果房委会起楼慢，就要出钱，希望令房委会更勤力，建立问责的精神。林郑月娥今日在记者会表示，要房委会支付现金津贴，只是一个得意的想法，并不是建议政策。如果是政策，就会写入施政报告。他批评有传媒报道说行政长官委过于房委及惩罚房委，是夸大的形容。第二点我必须强调呢，就是因为这些报道很多时候就是无谓地制造社会的矛盾。就可能最近比较平静一点，最好大家有点嗌下交，社会热闹一点。这一种是没什么建设性 的矛盾。林郑月娥亦都表扬房委会在现届政府任内共兴建了96,500个供应单位，比上届政府任内多了五成。运房局局长陈帆昨日在电台节目中讲，对于特首的言论会用平常心看待，反映政府关心公共房屋的供应问题。他亦都强调，房委会过去五年建屋的速度已经是比以往快，建一层20个单位的公屋需时约6日，速度在世界的前列。房委会委员、房委会建筑小组委员会成员陈玉明今日在港台节目中说，房委会建屋慢的主要原因是没有地。他强调房委会并没有拖延的情况，形容职员已经很搏命。他又表示近年交给房委会建屋的地皮细小，形容是猪头骨，房委会要含泪接受。